本案发生于109年2月22日15时30分，当时一辆油罐车距离路口22点空驶处停等红灯，一名行人径自该车前方穿越道路，未料这时绿灯正好亮起，行人又过贴近于车头，因而发生交通事故。油罐车司机经警方现场呼气酒精浓度测试，酒测值为0，未有酒驾之情事。行人目前正于医院紧急救治中，而相关肇事责任目前正由本分局调查厘清中。